欢迎来到我们的美国总统大选节目。今天我们将带您深入了解宾州参议院辩论的激烈对抗。民主党参议员 Bob Casey 与共和党挑战者 Dave McCormick 在辩论中互相指责，展现出这场选举的高风险与紧张氛围。双方在经济、堕胎和能源等议题上展开激烈争辩。Casey 质疑 McCormick 的居住问题，而 McCormick 则批评 Casey 是职业政治家，两人各自的攻击让辩论火药味十足。接下来，我们将转向 Tim Walz， 他在一场与穆斯林选民的虚拟会议中，努力拉拢这一群体的支持。Walz 对于中东局势的关注以及对穆斯林社区的承诺，旨在消除他们对拜登政府的疑虑，并强调未来的 Harris-Walz 政府将会是一个包容的政府，愿意倾听并解决社区的痛苦。最后，我们要谈谈外国对美国选举的干预问题。美国司法部高官警告，来自俄罗斯、伊朗和中国的干预行动正在加剧，特别是在即将到来的选举中，这些国家利用先进技术和宣传手段，企图改变选举结果或引发社会分裂。这些警告提醒我们，选举的安全与透明度依然是我们需要密切关注的焦点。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NBC News 报道，宾夕法尼亚州的第一场参议院辩论中，民主党参议员鲍勃·凯西与共和党挑战者戴夫·麦克密克展开了激烈的交锋，双方在经济、堕胎和能源等议题上互相攻击，试图将对方描绘成撒谎者。凯西质疑麦克密克的居住地和对冲基金经理的工作经历，而麦克密克则抨击凯西是一个为民主党领导人摇旗呐喊的职业政治家。辩论中，麦克密克还提到凯西在2015年伊朗核协议中的关键投票，指责他助长了恐怖主义。双方在重要议题上的立场分歧也引发了观众的关注，尤其是在堕胎和移民政策方面。同样来自 NBC News， 副总统候选人蒂姆·沃兹在与穆斯林选民的线上会议中，直接对备受争议的中东局势表达关切，试图拉拢这一群体的支持。他承诺，哈里斯沃兹政府将始终保持开放的沟通，即使在意见不合的情况下。沃兹强调，当前以色列与哈马斯之间的冲突需要立即结束，并承诺会致力于解决穆斯林社区的痛苦。然而，许多穆斯林选民对哈里斯的支持持保留态度，认为投票给他是最不坏的选择。在这一背景下，部分选民甚至考虑支持第三方候选人，以此表达对民主党的不满。日本时报指出，在即将到来的美国选举中，尽管研究人员对人工智能和外国影响所带来的虚假信息表示担忧，但选民们更关心的是来自政治家的谎言。随着选举日的临近，虚假信息的传播途径多种多样，从假新闻网站到 AI 生成的操控图像，选民们面临着愈发复杂的局势。研究人员指出，政治家散布虚假信息的行为几乎没有法律后果，这使得选民对真实信息的获取感到愈加焦虑。在这样的环境下，选民们对政治家的信任度下降，迫切希望能看到更真实的政治对话。Al Jazeera 报道，前美国国会议员 Liz Cheney 与民主党总统候选人 Kamala Harris 在威斯康星州共同出席活动，呼吁美国选民拒绝前总统特朗普的堕落残酷。Cheney 表示，他将首次投票支持民主党候选人，强调将爱国主义置于党派之上是我们的责任。在活动中 ，Harris 赞扬 Cheney 的勇气，并指出他代表了共和党领导人的优良传统。Cheney 重申了对特朗普的担忧，指责他试图破坏美国选举的完整性，并呼吁选民站出来支持 Harris， 认为这是对国家未来的关乎。悉尼晨报报道，前第一夫人 Melania Trump 在即将发布的新书前夕，公开表达了对堕胎问题的立场，称女性有权控制自己的身体，并表示没有妥协的余地。他的言论与特朗普及共和党的立场形成鲜明对比，尤其是在特朗普任内任命的保守派大法官推翻了罗诉韦德案。Melania 在书中强调，女性应当在没有政府干预的情况下自主选择是否生育，这一表态引发了广泛关注和争议，甚至有人质疑她的动机。BBC 报道，一则假冒的 Kamala Harris 广告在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声称是 Harris 支持堕胎的宣传片。经过调查发现，该广告实际上是利用旧的英国百货公司广告进行改编，并添加了 AI 生成的配音。这一事件反映了社交媒体上假信息的传播问题，提醒公众在分享和传播信息时需保持警惕。Yahoo US 报道，前共和党众议员利兹·陈尼在威斯康星州的集会上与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共同呼吁美国人支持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并拒绝唐纳德·特朗普的竞选。陈尼表示，我从未投过民主党，但今年我自豪地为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投票。
他强调，作为一名坚定的保守派，支持哈里斯是基于对宪法的忠诚，并指责特朗普在2021年1月6日试图推翻选举结果，违反了他对宪法的神圣誓言。尽管陈尼承认与哈里斯在政策上的分歧，但他始终将哈里斯视为比特朗普更合适的领导者，并在历史意义深远的地方举行集会，吸引了摇摆不定的共和党选民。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称，梅拉尼亚·特朗普在最新的回忆录中表达了对堕胎权的支持，这与她丈夫唐纳德·特朗普及大多数共和党的立场形成鲜明对比。她在视频中强调，女性对自己身体的个人自由是基本原则，认为堕胎的决定应由女性和医生共同做出，而不应受到政府的干预。梅拉尼亚的观点引发了反堕胎团体的强烈反对，他们认为应优先提供更多资源而非堕胎服务。与此同时，哈里斯的竞选团队指出，梅拉尼亚的丈夫在任期间对堕胎权的限制，使得许多女性的健康和自由受到威胁。NBC 新闻指出，梅拉尼亚在社交媒体上讨论女性权利，并在即将出版的回忆录中坚决支持堕胎权。她的立场与唐纳德·特朗普的反堕胎政策形成鲜明对比，后者曾多次声称自己在终结罗伊诉韦德案中发挥了重要作用。梅拉尼亚的言论引发了反堕胎组织的批评，认为她的观点与特朗普的记录不符，可能会使选民感到困惑。专家们认为，梅拉尼亚的表态可能是为了吸引更多温和选民，但在特朗普的历史记录面前，这种转变似乎并不能改变选民的看法。CBS News 报道，距离美国大选仅剩33天，司法部高级官员马修·奥尔森警告称，俄罗斯、伊朗和中国将对美国进行外部选举干预的猛烈攻击。他在接受采访时指出，这3国正利用先进技术进行多方面的攻击，包括俄罗斯利用人工智能制造虚假内容，散布分裂美国选民的宣传，伊朗则策划对特朗普的严重暗杀阴谋。奥尔森表示，俄罗斯的目标是帮助特朗普赢得选举，并抹黑副总统哈里斯的竞选，且这种干预在2016年就已存在，现在更加猖獗。他强调，司法部在透明度方面做出了改变，以便公众了解威胁的性质。此外，奥尔森还提到，伊朗对特朗普的暗杀威胁与2020年美国空袭伊朗将军索莱马尼的事件有关，显示出其复仇的决心。虽然来自中国的活动较少，但他们也在关注国会和州级选举，试图找到与其利益相符的候选人。奥尔森最后提醒，选举后的局势可能会被敌对势力利用，制造更多的分裂和混乱。川普会重返白宫，贺锦丽成为美国第1位女总统。2024年世界第1大竞争，谁胜谁输，天下都会大变。美国导报，来自美国大事现场的信息。华盛顿、华尔街、硅谷，还是美国任何一个州。美国导报 YouTube.com at American Briefing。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Fortunes made and fortunes lost, pay the price, no matter the cost.
Markets moving.